上主，我一心仰望你。上主，我一心仰望你。上主，请指示我你的道路，交给我你的途径。求你教示我，以真理指导我。我终日仰望你，因为你是我的救主。上主，我一心仰望你。因为上主温良而公正，指示罪人应走的道路，引导谦卑的人履行正义，教训善良的人遵循坦途。上主，我一心仰望你。上主对遵守他盟约和诫命的人表现他的慈爱和厚道，上主亲切对待敬畏他的民众，使他们了解他的盟约。上主，我一心仰望你。Bye.
主，你曾要我们在黑夜中保持醒悟，因为你与我们同在，当黑夜笼罩我们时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在失望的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在孤寂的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在痛苦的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在焦虑不安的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在迷失自己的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我的天主，在每个黑夜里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，我的天主，凡我所有都是你所赏赐的，我愿完全奉献给你，只求你与我们同在，助我们在黑夜中保持醒悟，等待你圣旨与光明充满我们内心。主，请与我们同在。阿们。阿们。